厂里面放了2天假又结束了，今天开始要上班了，每天日复一日的，除了上班就是出租屋。来自江西赣州一个农村啊，初中毕业就来厦门打工。时间过得好快呀，一眨眼在厦门待了13年。是一无所有啊，没房没车没老婆啊。在厦门打工10几年，平均每年才存了25000块钱。每天日复一日的，除了上班就是睡觉。我在厦门岛内城中村住的房子比较简陋，没有洗衣机，洗衣服只能用手挤啊，每天都是啊，还好一个人没多少衣服。每个月房租加水电费650左右啊。我没有学历，只有初中学历呀，所以呢一直在厦门工厂打工。我呢有时候在想做点别的嘛，又不会，所以人到中年好迷茫啊。93年的30岁了，感觉压力越来越大啊。有谁和我一样，初中毕业17岁就出来社会打工了？我真的不想打工了，可是呢，不打工又不知道去做什么啊。回老家种田，种田又不会，我家里已经10多年没有种田了。估计只有我了，初中毕业就出来打工，学历低，想找个好工作都特别难啊，在厦门这边。